力量就算起来了，他们在1949年4月1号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建国怎么开始啊。如果没有碰到那种情形，那我想必定是这个台湾就会过户给他们。但是因为他整个都变天了，所以就像说我请某一个庄先生，我要请他做什么很重要的任务他现在是某某银行的董事长，他又是好几个富人社的这个重要人物，他又在什么团体服务，他怎么样怎么样结果五年后我正式要移交这个任务给他，他已经被起诉了，挪用公款性骚扰他的员工又是偷窃什么东西，就说他的名声已经全部扫地了。那我可以主张我以前的承诺我不要履行，因为事情都变了嘛。这个在法庭上是绝对站得住的，我不需要遵守以前的那些我讲的话，因为你自己本身你已经不是以前的人了，对不对？你现在的你的情况都变了，所以他以前是所谓中国的一个总统，以后他不是啊，他跑掉了，你就不要跑掉了，你再能主张。所以就像中华民国现在一样，中华民国要回到国际间的那种地位，那他必须回南京啊。所以你说什么一国两制，或是一国两服，或是九二共识，那你先去南京开个办公室嘛，你旗子都上去了，要不然你讲那个都是空的，你去做嘛，你去回去做嘛，对不对？不是光用讲的，因为现在你看到的是中国官员来台湾，五星级都起来了，但是我们的官员，我们这个台湾的这个20官员，他去中国什么时候？他这个中华民国旗子什么时候上去了？没有哎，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是很奇怪的事情。那林子生在高雄，我们就歧视这，我们就说，其实美国的这个移民法，他对美国关系，他大概主要只有两种哎，一种就是美国公民，一种是美国国民啊。所以，其实一个国家，他有那个，全世界都一样。一个主权国家，它有一个法律上有一个免诉，你不能告，他的行为是超越你可以告的，但是有少数几个例外的情形，那一个例外的情形就是说，你如果是美国国民非公民，而你认为你权利被剥夺，那你可以告，所以。我们必须找个理由去告美国，我们理由实在很难找了，而且他免诉，对不对？你们随便讲，很多人在台湾随便讲说，你这个开罗宣言把世界搞砸了，你这个第一命令第一号应该取消了，就是蒋介石必须撤走了什么？蒋介石这些，这个不是可以告的，而且那个明明是一个政治的决定。美国总统处理他的外交，他政治决定，他可以自己完全决定，他不需要听别人。所以很多人在这里很天真说啊，你告这个告那个，撤销开罗宣言，撤销第一班命令第一号撤销三个公报，那哪有可以告那个？不能告那个。我跟你讲，法院都不会审理，他直接把他撤回去。而且你继续这样搞的话，你律师还受罚。因为那个就没有立场去告了，所以我必须找个理由去告。我们研究老半天，我们只有这种人设，我们可以主张我们是国民非公民，然后台湾是美国占领地，然后你应该给我们履行政见一些保护总统，所以我们就告这种的。所以告下去，到了最后就是法院就说。他一年多有地方法院的判决了，再过好几个月就有上诉法院的判决。这个法官就说，其实台湾到底国际地位目前看不出来，所以他是
应该由这个美国总统跟国务卿他说清楚以后啊，我们比较好处理你这个 case。所以他就在他的判决书就说，你美国国务卿啊总统应该把台湾到底主权情形是怎么样，应该要把它说清楚。因为他说台湾人确实是住在政治炼狱，他判决就说住在政治炼狱，就说没有公认的政府。所以马英九每天讲他是台湾的政府，美国的判决马上否决这个没有公认的政府，没有公认的政府。Well， 他说台湾人是没有国籍的 ，OK， 所以这个就讲得很清楚。你说中华民国是台湾的合法政府，在国际上不是啊，他是过来这里接管。另在美国以前更早有判决，1959年还是多少，也有说，台湾是中华民国在管理，但是并不属于中华民国境内领土。很多人，包括那个美国学者，他在谈台湾的时候，连那个法律判决都没有提到。我觉得这些人实在是他们的研究非常的浅薄，他都不提到司法判决。最近有这个林博士，最近这两年有林志升的这个判决，也是说得很清楚。台湾没有公认的政府，台湾人是无国籍的，台湾人住在政治炼狱。这个有杀伤力的这些东西，他们这些美国的学者都没有提到，更何况我们刚刚那个6月16号的那个公听会，他丝毫不提台湾地位的情形或是台湾人的情形，他只有全部在讲我们要卖飞机给你，对不对？我跟你讲，那些州的如果是他的州是生产玉米，完了那个羊那个猪啊，他就会说我要卖猪肉给你，他就是要做生意嘛。所以他的州一定是生产那个飞机，或是生产那个飞机零件，或是相关的那个工厂嘛。所以他有兴趣来卖这个给台湾的。那我们就是那个时候开完那个听证会以后，我们就觉得说你要卖武器给我们，而问题是在台湾谁卖你的武器？中华民国，中华民国你不承认，那你怎么可以卖给你？你不承认的，再来中华民国在台湾征兵，他在这里没有主权，怎么征兵啊？所以我就是说，你要卖武器给一个体系，这个体系有征兵，但是在国际法上他没有法律依据可以征兵。我说这个是团团矛盾，所以我们又请洛杉矶一个团体，就按照这个论点，就发函给林博士，我们再把这个函转给美国相关单位十几个单位，国防部啊，国务院啊。还有法务部啊，还有总统，还有很多，我们都是不断的在给他这个资料。他受到这个调由的单位还会，因为他有人在台湾，他还会跟林志升的还会联络，说我们那边我主管有收到你这个信，所以他们知道，所以我们不断的给他的这个资料。而且现在很重要，是因为好像2、3月的时候，有。可能有一个跨部会的一个研究台湾的一个小组，他有成立，所以他以前没有。那我们从好几个人 的嘴巴，好几个在美国人的口中，我们听到说，他们有确实有成立这个研究台湾的一个小组，以前没有。因为什么我们会，你什么消息都要求证，什么消息不是说一个人讲就算数，你必须求证。这也是回到美国的基本精神，求证。所以美国把这个消息告诉林志升以后，我们又打听，因为我们美国有很多人支持这个论述，他们是台侨，对不对？他们的儿女在美国长大，他又是会中文，他又是会台语，他又是会英文的，所以他们这些人被那个就是毕业以后，他们有的被征召。要到那个美国政府去做研究东南亚议题嘛，
就是被增加过去嘛。那后来有人就接触到这个消息，就发觉美国确实在找台湾研究小组的成员，所以甚至有一两个进去，有一两个进去。那当然基于他的职权，他不会有什么秘密消息，他不会有什么秘密消息给我们，但是他会告诉我们，确实这个组织在运作。所以我们现在不断的发函过去，就给他们很多研究的材料，不断的告诉他们说台湾的正确情形是什么样。就像我早上提到的，我们既然那个美国的那个战狼协会的主席不是住在台湾的主席，是住在美国的那个战狼协会的主席，跟蔡英文27号碰面啊，蔡英文就说我们这个组织在煽动大家不要投票，啊，他很不高兴，所以我们得到这个消息也是美国官员告诉我们这个消息，我们马上也就发函给他，就是说你不高兴什么？你才是失职，来跟蔡英文说要参加一个什么？你国家不承认你的政府体系，你个什么选举？而这个选举是在一个你国家不承认的一个国家的一个不承认的宪法之下的一个不承认的一个选罢法在举行的。你请问主席先生，你在做什么？对不对？我们直接这样，直接这样把大概信过去，就像开个大炮过去，所以我们不断沟通。我觉得这些人头脑有问题的，对不对？既然美国说你也不能参加什么双十节的什么活动了，啊，既然你也不能参加中华民国正式的什么庆典了，啊，既然你跟他们碰面也不能在你办公室碰面，也不能提到中华民国的什么东西，也不能接受他的任何有这个车轮牌的那个徽章什么礼物，你既然国务院有发布这么多政策，那你怎么可以鼓励人家参加这个选举啊？乱七八糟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一方面，我们也会继续做我们的轰炸这个动作，写信过去。OK， 所以这个是谈我们这一部分的策略。那下一次我们那个雷博士有这个诉讼吗？啊，诉讼确实有一些结果。不过你看在美国的那个台小团体，也有很多团体好像把这个诉讼案也是视而不见，对不对？他继续呛他们的台小也在呛中华民国哥，他们都是呛那个要选举，要抢回政权，要怎么样怎么样，没有用啊。阿扁说八年就做不到什么，也做不到什么。其实我在我们家就是那个时候。在我们家在台北，就是我家就闹得很僵了，因为最早的时候，2000年的嘛，2000年就是说他开始竞选的时候，就是已经竞选已经起跑1999了，1999这个宋老宋跟那个阿扁都已经在竞选，后来是大地震了嘛，因为我们本来都要去南部。啊，那个时候阿扁的家是开的，谁都可以去了。那个时候他住在那个台南那个乡下那个小巷子里面。啊，我们就我太太有时候跑一些农会的案子，他做农会的一个小顾问。啊，我们就去台南的那个什么关田的，啊，他认识当地什么农会的一个理事啊。他说：“哎，我们去阿扁家。”他说：“好，我等一下就去了。”啊，我们在吃饭啊，什么那些东西。阿扁是人在台南，欧森说：“哎，我们不是要去阿扁家，急什么要去？等下就去嘛。”那对他们来说，要去阿扁家没什么。啊，后来我们就过去了。啊，然后我就坐在那里跟他妈妈在聊天。哎，看他妈妈的眼睛啊，啊，就是阿扁的眼睛一模一样。对，看哦，哎，对，然后他那边，他妈妈好像不识字，他桌子上有一个阿扁的那个照片集。他就给我们看，这是我儿子。我说我们知道啊，我们都知道啊。所以我们跟他聊天啊。后来，隔以后那个选举要停掉了，然后那921嘛，他们停止选举活动停一段时间。但是因为我更早的时候，我更早的时候我是，那要说台湾人的本地
的一些心理的感受我不是很了解的，我早年不是很了解，但是我常常因为早年有个新闻局局长姓宋嘛，那我跟他是好朋友，他常常请我去什么大会啊去做翻译嘛，他请我去翻译啊，请我吃饭什么的，所以我常常有机会跟老宋进进出出啊，他有什么机会酒会，有时候我去，他也在啊，我们都聊天啊，我跟他是朋友啊，我啊，其实他开始竞选的时候，他也叫我过去了，他过去做他们什么顾问啊，然后我就常常去他那嘛，啊，我太太是台湾人嘛，太太好讨厌呐，你每天跟宋局在一起，好讨厌。我说那你阿扁那个乡下小子没有国际观，对不对？那没有国际观，这个很危险的，因为你讲什么他都听不进去，包括那个乡下的那种傲气呀，这个不好。最后我隔了几年，我太太才承认啊，阿扁那个太穷，为了要变成有钱，这种人心里非常不平衡，所以不好跟他们沟通。但是我觉得跟宋局沟通很好沟通啊，对不对？我早年就是那个经验，所以我们家里以前就我支持老宋，啊，我太太支持阿扁，在阿扁那个2000年的时候，所以后来我开始研究这个台湾国际地位，然后那个时候差不多2000年那个时候我才开始研究的，阿扁当选以后啊。阴错阳差，我接触到一些人在研究这个，我就投入研究这个。然后后来我就看到整个历史文化这个很不好，我就开始觉得哦，老宋不好。然后我太太就看阿扁这样做，我太太就觉得哦，阿扁不好。所以我们家至少可以融合，对不对？哦，阿扁不好，老宋也不好，什么都不要。所以我们至少解决这个问题。然后我研究那个几年了，几年后有人再给我介绍，但是我研究的东西我常常就寄给那个李登辉了，后来就是李登辉在鸡尾酒会上有一天碰到那个林博士，就跟他说，哦，林博士说要研究台湾的国际地位，他说啊，那你跟那个何先生联络好了，所以他就跟我联络，我们一起开始研究，所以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差不多2004、2005嘛。那个时候开始，我们就一起在研究这个话题了。我前面倒是算出来了，就台湾的国际地位是什么。所以后来就说，林博士到了高雄就骑那个树。那后来我们发觉，哎，其实骑树也是一个好的途径，因为有你看那个时候，我们每一次有个文件，我送你个文件到法庭的时候。答辩状什么的，其实那个文件都会广为流传，美国行政单位他们都会看。那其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启发嘛，因为要不然你想你讲什么，谁理你，对不对？谁理你？先看你的主张嘛，没有人在看。所以你经过这样的一个法律一个诉讼活动，其实我们那个声音有传到最高的。那些人的耳片，还有他的眼睛看到我们的诉讼话，还有他们的名片，所以现在网络如果你会讲，其实我们大电话什么都在国务院的那个国务院网站的那个，他都有挂在那里，他都有挂在那里，所以那要不然哪有人写一个论文有挂在国务院的网站？但是他们很重视这个诉讼的这种程序啊，所以我们那些东西都出来了。所以我们可以说，哎，其实告也是很好。所以，一年多以前，我们又推动一个诉讼，就是我说基于这个林志升告美国那个判决，哦，我们台湾人无国籍啊，土生土长台湾人无国籍，所以我们又推一个诉讼，就是申请这个无国籍的绿信证件。那个现在还在审核，我们。进入比较最后的那个诉讼程序，我们律师说 maybe 下个月8月的时候 maybe 差不多国务院要做一个答复，如果不满意的话，我们再继续那个诉讼那个，所以我们是各方面在推，
我们还没有开始到那个文件的那个来回，因为还在前面的那个协调的那个阶段。但是如果进入那个文件的来回，经过法官去那个安排，那又是一个高峰，所以我们又才推动。那现在我们还要推动，就是说他那个暂停期，他那个美国国旗，就是我们刚刚唱的，美国国歌《Star Spangled Banner》，他这个，他是一个夏威夷大的标语嘛，标，所以他有现在有50个星星了，13条就是最早13的殖民地，50个星星现在50州，还有领土不算。我现在要推动说，这个在台协会，台北、高雄还有内湖路，或是内湖的那个金浦路嘛，我们要推动他一定要升那个暂停旗跟那个美国 Star Spangled Banner 的那个50星旗嘛。所以我们现在在推动这个，已经开始跟律师在密集那个商量，我们要在近期内提出那个诉讼，因为你有美国人在这里任职嘛。那旧金山和平条约明明你是你一个占领地嘛，所以你应该升国旗，为什么不升国旗？那台湾人都不了解台湾的政治状况，这个说不过去，也算是你国防部人失职的地方，所以我们要推动这个。所以，其实你诉讼跟前情是不一样的，因为前情是他会不理你，对不对？所以你看到台湾。很多人去前请那个政府机关哦，因为我以前在我们组织一个非正式的一个会，叫做外籍配偶协会，我们去立法院去跑那个移民法，我们移民法有他一些地方他开始草拟的时候，我们有一些地方要他改，所以我们开始跑立法院，跑立法院一两年。我们常常碰到那个立委啊，在桌子上满个满股是那个陈情书啊，哇塞，人家写好多的，那谁有时间看？这真是奇怪啊！最后他丢给一个什么国外的学生或者高职的学生，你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那个学生翻一翻，好像没什么，其实他看懂了没有？不知道，好像没什么啊，那就给他回个信说。我们列入参考，我们会好好研究。那这个还不是都空的，写那么多，所以那些问题如果可以的话，你最好还是用告的，因为你没有进入那个来往的那个正式文件，不然就不需要给你什么很认真的回答。因为什么事情都是前情这个前情那个，好像没有想清楚，有时候这个是不是真的是解决的方案。那政府机关有时候效率不是很高，所以这个也是很麻烦。所以我们做了这些，那我们前面那个诉讼，后面我们还有这个申请这个那个无国籍女性证件。那这两个比起来有什么不一样？就是申请那个无国籍证件是基于美国那个判决，他们说台湾人没有国籍，所以你这个我跟你讲，这个你跑不掉，你自己法院说的，我没有国籍。那联合国的人权宣言说没人要有国籍，所以起码我退一步想，那没人的旅行证件起码是一个主权国家所核发的，那是我们最低要求嘛，对不对？你既然你法院不能认可我们是美国国民非国民，你法官认为我就是没有足够的依据才做那个认可，那我们退一步，我起码你美国造成台湾今天的这个状况，那你起码要给我无国籍旅行证件嘛，所以这个是我们现在争取的地方。不过这是坦白讲，这是殊途同归啊，因为如果我们拿到无国籍的旅行证件，就是类似这样的 passport， 那迟早有一天我们还是会反过来再告他一次，因为我说联合国人权宣言有保障每个人有国籍的权利嘛，所以你没给我发给我一个无国籍的旅行证件，那谢谢你，但是我还是要告你，
我的国籍在哪里？哎，所以我的国籍在哪里？我告诉你，回到林志升的那个案子，还是要美国国民被公平的，还是会回到那里啊？要不然回到哪里去了？那个地方回嘛？美国的移民法是这样子啊，所以我们证明我们刚开始那个诉讼，我们的分析太深、太彻底、太高超，他们看不懂。他们说：“哦，至少我跟你保证，有一天会回到那里。因为什么？其实菲律宾当初是美国公民、非公民，他是讲他是菲律宾公民，他是美国公民、非公民。”那，啊，这个什么意思呢？当然，他在菲律宾，他可以投票，他可以做他该做的事情，有关他有公民权，那买卖那里土地或是买房子什么，公民中是会有他的相关规定。那外国人有不同规定嘛？那对美国来讲，他是国民，就是在那个大体系里面，但是他不是公民，就不能在美国总统选举、参议院选举、国会议员选举，或是任何一个州选举，他不能投票，就是这个意思嘛。那再来，他们当初在反正菲律宾，你知道，大概1946年，他那时候就独立了，战争结束差不多一年后，他就独立了。不过美国是给他一个计划，美国在1934年给他11年独立计划，他必须完成什么步骤，什么步骤。给他一个计划，他完成那些步骤，美国就宣布菲律宾独立。OK， 是美国宣布的，不是菲律宾宣布的。所以，但是我要讲的是，美国对菲律宾那个时候，他也有移民的限制。你美国国民非公民，你美国的联邦选举不能投票，参议院、国会议员、任何州选举你不能投票。OK， 这个理所当然嘛，你没有住在美国本土嘛，这个讲得通嘛。但是接下来，美国连那个移民限制，我一年给你多少名额，它都有限制。那你到美国去就业也有限制，什么都有限制。那既然你可以做这样的规范，那你给他做美国国民非公民，你美国也不吃亏嘛？也其实，在某一方面也是，就是把它当做另外一种外国，对不对？其实你也没有吃亏嘛，你也没有什么特别吃亏啊。他并不是说这个人到美国落地之后马上申请公民权，没有啊。所以你美国其实国民非公民对你来说也没什么问题啊，这个都是思考的问题啊。OK， 所以将来当然我们会继续往这一方面推，但是昨天我们就搞一个无国籍的旅行证券，现在我们要先挂身份证。身份证的构想是说，美国先同意，就是说你拿这个叫在人协会，如果你写个 TW， 就是台湾，那本土台湾人，那你就可以不要面谈，你就可以用签证去美国，那就很方便啊。因为我们就说，你知道，不是每一个人可以通过那个面谈，有时候他不喜欢你那个样子。哦，有一次我看一部电影。我一直跟这个美国人和这个台湾人，我看一部电影，结果他们在那个电影，他拍的是越南，有没有？然后但是就是还是亚洲嘛，那个美军就到一个村庄，结果那些人都因为他要找到有没有那个匪谍什么种种，叫那些人出来排队，有没有？那个当地的那个越南的，他们排队在那里，看这些人，又一个人要连丢一只。后来看这些人先有怀疑，先有怀疑，那个美军说：“我把这个给枪毙了，好不好？”那个看起来怪怪的哈，他拍在这里哈，你在这里，砰！结果那个我们电影院所有的台湾人说：“为什么要杀他？”所有的美国人说：“那个人应该枪毙。”我们都是看那个样子，就是不喜欢的，就是很主观的事，很多事情都是这样。那这么严重的事情，就是美国人就是认为这种样子，我就是要把它枪毙。那更何况你回到在台协会，那进去的时候，那他看你，他很主观的去看你，我就是不喜欢那个感觉，我就不给你签证，
我不给你通过嘛，变成我不喜欢，要不然就变成你谈话他不喜欢，他随便他不喜欢嘛。你讲的太不确定，你讲的太那个，我实在听不懂。以前我们有补习班，我们面前很多那个应征英文老师，他们在讲什么，很多我听不懂。我不知道他包的是现在在这个什么政府机关做事，还是以前，还是应征未来，还是他爸爸已经过世，我都搞不清楚。他的时态乱七八糟的，啊，美国人就是这个。所以你讲话，你让我也清楚，对方也听不懂，他干脆不跟你过，对不对？他不跟你过，我搞不清楚你在讲什么，对不对？还有的人就是自己的情形都完全讲不清楚，或是什么什么。所以你知道，在台湾有一些公司，他就是做那个什么移民辅导，或是甚至于签证辅导，他做那个签证辅导，啊，每一天他就收集那些 case， 比如说他去了，他申请美国签证通过了，啊，他就问他说。他叫个秘书来问他说：“他问什么你答什么，问什么答什么。那个蔡先生就说：‘哎，他问我家里有什么宠物，我就说三只猫啊。啊’他就说什么颜色，我说一个黑，两个白啊。啊，他就问我什么姐姐做什么，说姐姐是开飞机的，对不对？然后说哦，问我有没有什么亲戚跟我住在一起，还有一个阿姨啊，她是。”劳工局退休的，那我就这个资料如何自拔了？完了，我就等到下午再开课，再辅导人家那个签证的时候，我就跟他讲：他问你有什么宠物啊？你就说三只猫啊。结果今天早上有个三只猫的通过了，所以这个今天很灵啊。一个黑的，两个白的。啊，问你有没有别人住在一起？就说有个阿姨是劳工局退休的。啊，问你这个，这是一个模式，今天早上的模式，我们刚刚有问的，这是莫名其妙啊，这个不是一个模式啊，这个是刚好他的亲戚啊，那个人喜欢他的态度，那个人喜欢他的谈吐，跟他说过了，绝对不是一个模式，但是很多那个台湾的模式，他们这个看成一个模式，对不对？你说是笑话，我告诉你那个不是笑话，你台湾的律师在做同一个事情。台湾的律师解释，像那个台湾的律师做同一个事情，你说好像潜水扁好了，潜水扁做什么海洋什么什么律师，他们怎么做海洋的律师？你知道怎么做吗？他们就去讲，因为他们都是有关那个后顾的那些问题嘛，他们就去讲十几二十个 case， 完了他把分析那个成功的案子出来，这个发生什么，发生什么，发生什么。这个把它拟成一个模式，然后如果你是开了很大的船务公司，你有什么问题，现在要申请赔偿，你去跟他讲的时候，他在那里乖乖听，你以为他在听你详细说，不是，他在听你讲的那些，他在想我可以套入哪一个模式，第五个模式，第六个模式，第三个模式，所以他问你问题，你那个船有没有经过迪拜？你说这个跟什么有关系？但是他有一个 case， 那个船经过迪拜，然后来诉讼赢了，所以他认为迪拜是一个关键，对不对？很多事情是这样，台湾的律师是用这个思考。那个离婚也是一样，离婚跟刚刚讲的那个猫咪的故事差不多，他就是讲一些奇奇怪怪的那个女孩子诉讼成功了，他里面 case 有什么样的一个？他先生推他三次，后来法官说可以离婚。因为台湾的离婚跟美国一些州不一样，台湾是要有原因的，美国很多州是不需要原因的，就说我要离，啊，那各有利弊啊。但是 anyway， 台湾的律师为了你这个结婚，他必须发明很多理由来说服法官跟你离婚的。所以他是在讲成功的 case 里面有什么奇奇怪怪的情形，他就给你套上去。OK， 所以这个有时候美国人跟这个台湾人的思考完全不一样。就像我以前，我太太在那个农委会，她说有时候她要偷农委会的案子，所以我们就，我就去研究那个什么投标的，
那个整套后来那个有课程，他说那你去上，因为用台湾有那个审查那个投标的整个程序，我去上那个时候，那有时候在最后我们在考试的时候，他有一个题库非常庞大，那他就把那些问题拿出来，啊，他说我们会，他有几本书会带到考场，还有你自己的笔记也会带到考场，而且我有一个学员给我一套笔记，啊，那个笔记就是他有分，就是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就说你这个问题有几个字，完了你进去这边，对不对？那个你问题里面有十二个字，你就进去十二个看是不是这个，然后他后面有写 yes no， 到底是要回答是或者不是，或是如果没有碰到在里面这个问题，他就说这个十二个字的题目 yes 的有那个历史题库有66%是 yes， 有30%几是 no， 所以你就按照这个比例来走。你看多么滑稽，美国人不会这样准备考试。台湾很多人准备考试，我儿子说像那个，他在国民小学的时候，学生就用一个笔，啊，如果有选择题有四题或者五题，他就转个笔就这样，哦，来一个就选，来一个就选。他说你美国学校做对了，老师会把你考卷没收，这个不是考试的方法。所以你看美国人做事情跟这里做事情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他做了一些都是要精确，都是要用头脑，而且对你的学术也是要有一份尊敬，对不对？也是要有一份尊敬，不是这样随便乱来，或是还有甚至那个美国学校，我儿子上了一个美国学校，他在看你是不是抄袭别人的功课。他说台湾的学校从来不看，你只要交卷就可以了，他从来不看。那你看这个对智慧财产权有什么样的影响？有什么样的影响？他说美国学校你敲死别人的那个是很大的罪啊，你必须自己做。所以我想将来这个教育也会有很大的改革，这个有很大的改革空间，我家的这个 idea 必须改变。那同样的，你说像学校，你说那高科才够一个人做不完，那回到教育部你要怎样啊？你必须怎样？一个小孩子几年级？他有多少时间是运动？多少时间是自己时间？多少时间睡觉？说了这些，你下去，你功课必须能做多少？你不能超过，对不对？那为什么就是一样的、啊、那个美国学校的就说哦，历史课程哦，八八八十分钟我学完了，今天的课学完了。哦，为什么台湾的学生哦，历史课程我学了三个小时还没有学完，资料太多了。你需要选那么多吗？哪一个雇主要你选呢？你未来要不要就业？那你选那个干什么？对不对？没有人敢问这个问题。同样，你跟我招生讲，如果我去开会跟教育界的那些人开会，很快就被赶出去了。因为我告诉他们很坦白，你选这个干什么？哪一个雇主要学生知道这个东西？这里有什么用？对不对？你不了解我们。No， 我是因为超级了解，所以我在提这个问题。OK， 这是真正的问题所在。OK， 所以你可以了解，我们先从一些这个诉讼我们去推动，那以后当然我们也是希望可以从教育还有其他的地方。这个台湾现在有多大的商机？如果将来我们这个论述一旦落实，那所有的历史课本是不是要重印？啊，你六法全书要重印。那你图书馆30以上的书要重买，哇！你现在可以抽那个筹出版界，将来有很大的商机，对不对？就是我们跟他们，所以台湾经济马上就会蓬勃发展，对不对？但是我们不赞成有什么激烈的运动，什么销售，什么那个不要。你了不起退还给出版商说你改了，退还跟他说你改的这个不正确啊。你改了，对不对？这个是我们推动的一个方式。OK， 所以这个基本上，我们现在最轰轰烈烈的一个动作，也是最会传到美国去。国会议员
没有注意到我们的诉讼，但是将来我想他会注意到我们的法身纷争，他必须面对这个，因为这个等于是对现有体制的一个挑战。而且如果美国的移民单位承认这个可以免面谈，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突破。这个在网络上的消息会传出去的。啊，旅行社会说，哎，不错，你拿了这一张，你就去美国很容易过啊，所以你赶快去申请了。啊，这个消息挡不住啊。他到时候那个国会议员会说，他、这个在搞什么？啊，必须问国务院，啊，国务院必须答复。所以这个是我们能说调到更高的一个 level， 我们希望能够用这个会成功，所以必须有大家的支持。哎，然后到时候你们也努力申请。让你交你朋友来申请，我们早一点，一大批人都是在用这个身份证。OK， 好，那今天就到这里，谢谢。我想要补充几句话吼，我每一届听何瑞贤演讲吼，我拢就有收获。我想时间已经连续几九届啊！我逐天拢伫这个所在，对第一届、第二届、第八届安尼，二四天拢伫遮。今日在我听两点钟吼，我感觉足 exciting 就是讲足兴奋、足丰富。我拢仔细家己讲要点拢个记录。我前一届是咧读法律研究所，我每一定爱参加这个大专的迄个安尼。是夏令营，因为一个人物件吼，我对美国有较特别了解，我伫美国住八冬，虽然我已经比其他的留学生较无办法，我最爱塞车到处去看各所在人的建设，甲伊农民，甲伊迄生意人接触，去谈一寡吼，读本科以外的工作的代志安尼吼，我尽量去了解美国的状况，但是若无你安尼讲，我无得完全。掌握那个状况，实际上也一共有物件哦，深入浅出啊。无咱台湾人啊，听着感觉，咱台湾伫中华民国统治之下吼，实在是有影乱七八糟、乱章法。所以咱希望讲咱在座各位同心吼、同志吼，尽量鼓励咱的子女来遮参加这个活动。哦，咱七月、八月这中间，至少有三届的这个夏令营哦，雇佣一箱就拢爱来。这个物件，互咱囡仔哦，真好的启发，真好的启发。哦，所以我感觉讲，伊讲的真对。美国囡仔诞生，修课只伊是上计是五门课尔。我咧大家做的时，我甲问讲，啊，你啥功课做袂好？老师，我很忙，我十门课，在门口啊，在门口是要来读啦，要读些皮毛尔。那像你，像我是读经济，我教经济方面的财经方面，那像要读高深的课程啊，这个那是无效啊，训练出来是无迄个能力啊。理论也无好，师傅也唔知，吼、哦，拢读迄无路用的物，所以说那实在是吼，足浪费时间。咱少年台湾社会的大家教育吼，不管是。小学、中学、大学教育拢足侪时间咧落，我真后悔讲，我无我去，我系囡仔较早去美国留学。所以吼、哦，通知有谁来讲，咱教育爱特地来了，来改变，来改革，难怪读去中国文化遐无路用物件。我是做一个补充，互大家了解，啊，希望大家吼、哦，把咱的下一代拢来听伊演讲，吼、哦，下一代成为这個下一代来听伊演讲。哦，安尼脱胎换骨，观念的转变，鼓励囡仔较进步，所以咱大家不再来，掌声鼓励，掌声来，鼓励鼓励我们下一代，大家再见，谢谢，谢谢，谢谢，好，起立，正，这里，请坐。啊，我们这个十二点啊，就开始用餐，有丰富的这个中餐啊，希望大家慢慢享用。所以有一个半钟头的时间，我们到一点半再主持在下午的课程。下午一点半。
那要是要是你想的东西吼，那个怎么办？就继续请那个，那个是吴家修吼，啊，把那个手还做这里看的哦，谢谢。我们上的课很精彩啊，第一节课是我们林真信的认识，是一个老教授。他一点半，那个三点半嘛，关于台湾独立建国史，就是我们那个郑志才先生郑志才教授，大家应该很熟悉哦。啊，希望大家不要啊，笑不要缺席啊，谢谢。